Can't keep my dick in my pants. My bitch don't love me no more. She kick me out on life, bro. That bitch don't wanna be friends. OK， 欢迎来到辍学日常，我是 Marvin。那我们今天准备了这个水罐，然后我们在上面戳了一个洞，然后可以这样喷水，然后我会经过路人，然后在路人旁边这样假装在打喷嚏，哈啾这样子，然后让水喷到路人，看一下路人以为被打到喷嚏的反应是什么。哈啾。电信公司它有最爽。更多的不能OK， 谢谢各位收看我们的 Prank。如果你们还想看更多的整人，或是不想错过更多整人节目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追踪，然后记得分享出去。然后如果你们有想看更多的整人节目，或是有什么好的提议的话，都可以留言在下面跟我们讲，我们会尽我们最大的力量去完成你们想要的 Prank。谢谢。